后悔看晚了，叶子喝水大法才是养好蝴蝶兰的开关。以前好像是被误导才铸成大错，一直以来都在规规矩矩的养蝴蝶兰，却总是以烂根、黄叶或者不开花而告终。那么问题出在哪里呢？一次偶然的机会，看了一档有关蝴蝶兰的纪录片，突然有所顿悟。自然界中的蝴蝶兰根系的主要作用是攀附和寄生，首要的功能是固定，而叶子才是从潮湿的空气中吸收水分的主力军。这么一想，我们一直以来的养护方式刚好弄反了。我们现在养护蝴蝶兰的方式，90%以上都是用营养杯加水苔的方式，让根系一直处于闷湿的环境中，而叶子根本没有考虑过让它来吸收水分。有位兰友养蝴蝶兰多年，用了上百盆蝴蝶兰做了实验，发现了叶子喝水大法，找了养好蝴蝶兰的开关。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今天干货满满。先分享新的浇水方法，然后列出常见浇水方法的3个误区，以及正确的浇水方法。建议你花个3到5分钟，彻彻底底的把浇水弄明白。如果你遇到了蝴蝶兰浇水的问题，请回复1；如果你的蝴蝶兰不开花，请回复2。叶子喝水大法。根系短暂积水。或许你也有这样的困扰，给蝴蝶兰浇水频率高了容易烂根，要是狠下心来让它旱一阵子，又会发现根系蔫巴巴的。但神奇之处在于，这些蔫巴巴的根系，只要稍微浇点水，就能重新恢复生机，生命力顽强的如同仙人掌一般。鉴于此，我们不妨尝试根系短暂积水这种浇水方法。那么具体该如何操作呢？首先，给蝴蝶兰浇透水，让它的根系充分吸收水分。4到5天后，加强通风，甚至可以将蝴蝶兰的根系连同水苔从营养杯中取出，促使水苔尽快干透。这一步的目的是让根系经历先吸足水分，而后处于相对干燥的环境，即短暂积水。接下来进入关键的微干养护阶段。在此阶段，保持环境适度干燥，避免根系处于闷湿环境。通过这种方式，能大大降低烂根的几率。浇水新招，给叶子狂补水。以前养蝴蝶兰，总怕晒死，怕烂根，结果越养越蔫。后来我干脆反着来，让叶子喝饱水，大太阳随便晒。没想到效果惊人，根系狂冒，开花翻倍。刚开始，邻居看到兰友直接把蝴蝶兰叶子按水里泡，都说他疯了。结果3个月后，那棵兰花的根疯长，7、8条大白根窜出来，根尖全是水晶头。现在这位兰友找到了升级的方法，那就是用厨房纸裹住叶柄，每天喷湿，这样根系1个月不浇水，蝴蝶兰照样壮实，而且再也不用担心烂根了。要说晒太阳这事，那就更有趣了。传统浇水方法的话，不适合晒大太阳，但当你用叶片喷水法以后，想把蝴蝶兰放在窗台上的话，也不是不可以，前提是加层纱窗布，让阳光柔和透进来，叶子反而更油绿厚实。但这里也不要大意，给叶片补水时，不要让水滴留在叶面上，这样会形成放大镜的效果，会把叶片晒出焦斑点。叶子补水促花。以前蝴蝶兰开完花就瘦一圈，现在用这方法，花剑和新叶一起长，有时甚至会一边冒新叶一边抽花剑，开花也能开到18朵，邻居见了羡慕死了。注意事项：叶片补水法一定别往叶心灌水，喷多了新叶会烂出黑洞，可以沿叶脉擦水，或者用棉签蘸水轻轻抹。施肥也可以选择给叶片施肥，可以把肥料兑水稀释，然后涂抹叶片背部，这样肥料吸收比浇根吸收的差不多快10倍。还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，这样的浇水方式，蝴蝶兰适应温度的空间会更大，大概10度到40度之间都能适应。最后用这种方式浇水的话，根系也都会长得很旺盛。最后分享个小彩蛋，用啤酒擦拭叶片，叶片会更油更绿。但如果你觉得叶片浇水法具有挑战性，还是想用传统的浇水方式把蝴蝶兰养好的话，下面这个内容不能错过。传统的浇水方法。传统的浇水方法有一个口诀：春秋看根浇，夏进冬控浇，手揽花更好，手勤死得早。下面详细了解一下吧。浇水3大误区。
90%的人都会犯的第一个错误，就是把水直接浇进叶心，这会导致水分积聚在叶片基部，引发细菌滋生，最终出现叶心发黑腐烂的烂心病。另外，还有90%的人会习惯固定周期浇水，比如每周1杯，这样的做法听着靠谱，实则是养花的禁忌。浇水一定要根据环境、温度、湿度的变化来判断，否则要么水苔发霉，要么干裂如饼。最后一个误区一般很少遇到，但是只要遇到了就是致命的，特别是冬天，有花友直接用凉水灌根，导致根系直接被冻伤，变得又细又硬，像根铁丝一样失去本来的活性。那么到底该怎么浇才能浇得恰到好处？老花农总结出3看3不浇的黄金法则，外加一个超级实用的手指测图法。3看3不浇。第一，先看根的颜色，如果根是银白色，那就仿佛在说我要喝水，需要马上补水。如果根系是翠绿色，说明它刚喝饱，不能浇水。如果出现根系颜色是灰褐色，则是腐烂的信号，要及时脱盆处理。第二，看看机制，手指插进水苔约1个指节深，如果指腹干燥，证明需要浇水了。如果手指微潮，还附着点碎屑，就说明水分还能撑2天，2到3天后浇水都来得及。第3点则是观察环境条件，在空调房里，盆底可以垫湿毛巾保持湿度，并使用温湿度计控制湿度在50%左右。而在暖气房，建议在水苔中掺入10%的赤玉土，同时使用喷壶在叶面轻喷，增加空气湿度。室外阳台养护的情况，一定要注意大太阳后的雨水，尤其在梅雨季节或者雨季。3. 最好的浇水方法，在浇水的操作中，浸盆法是最推荐的方法。准备一个容器，注水至花盆高度的1/3，并滴入1滴白醋，调整水质酸碱平衡，然后将花盆放入水中浸泡8分钟，夏季则缩短至5分钟。之后取出花盆沥水，确保盆底无积水，根部呼吸畅通。如果你使用的淋浇法，一定要用细长嘴壶，从盆边沿顺时针绕圈缓缓浇水，避开叶片和花苞，等到花盆下面也有水流出来后，先别着急停止。蝴蝶兰的盆一般疏水性好，所以即使盆底已经流水了，还需要再慢慢沿着花盆再浇一遍，这样才能保证水分浇透了。但也请注意，开花期间严禁使用淋浇法，否则极易导致花苞脱落。并且，若水温低于15摄氏度，也不建议浇水，以免根部骤冷死亡。4. 四季浇水指南，不同季节的浇水方式也有讲究。春季讲究见干见湿，花谢后及时补充高磷肥，比如花多多1号。夏天则要清晨浸盆，必要时在盆面放1到2块冰块降温。到了秋天，要适度控水以促进花芽分化，同时可在叶面喷湿稀释2000倍的磷酸2氢钾。而冬天最关键的是断肥保平安，建议选择中午气温较高时，用20到25度的温水浇水。浇水的技术和时机固然很好，水质也是关键。雨水和雪水建议静置3天后使用。纯净水虽然干净，但偏中性，建议加入1片维生素 C 后使用，效果翻倍。最常见的自来水则需晾晒3天，挥发氯气。想使用鱼缸水的话，一定要提前过滤掉水草藻类。想使用淘米水等自制肥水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要发酵后使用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如果真的不小心浇错了，造成根系腐烂，也不是完全没救。5. 烂根急救术，一旦发现黑腐烂根，要立即剪除腐坏部分，用1:1000高锰酸钾溶液泡30分钟消毒，然后放在通风处倒挂晾根3天，让伤口完全结痂。接下来可以使用泡酒瓶诱根法重新诱发新根。找一个空啤酒瓶，注入清水至瓶口下1厘米，将兰花架在瓶口上方，保持气生根距离水面约半厘米，再用黑色塑料袋罩住瓶身，制造黑暗环境以刺激生根。等到新根长出5厘米，并出现透明的水晶头，同时新叶中心冒出油亮的生长点，就可以重新上盆种植了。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蝴蝶兰的浇水，你学会怎么给蝴蝶兰浇水了吗？喜欢蝴蝶兰，喜欢养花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我的视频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